来吧，推石头，这游戏其实很简单。我在推着石头，他们这样的音效，真的，他们好像要掉下去那样哎。好了好了 ，OK， 滚滚。哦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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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干你娘啊！不要出那个声音。哦哦哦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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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干你！嘿嘿嘿嘿嘿！好了啦！我操，这有炸弹哦！完了喽！完了完了完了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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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Oh fuck! Oh fuck! Oh! No！ 我忘记前面。Oh fuck！ 你去哪里了？啊 ！Bruh！ 不要！刚刚那些是失误而已，其实主播是让你们的，知道吗？让你们看开心一点，知道吗？ Oh fuck! Oh fuck！ 这就是米字的 QQ， 一击的嘎达，水之呼吸第一式。哦，成功了！主播成功逃离这个蹦蹦炸弹领域，我们总算不用再看到原神玩家了。等一下，这个会延上。看你娘！我看你妈！回到原点是怎样啊？来吧，我换一个音效。